咳嗽、感冒、发烧，记住一个便宜的小药片。你家的孩子最近是不是呢？老感冒发烧，出现干咳，一咳嗽还扯着嗓子咳，非常难受。这个时候呢，就不要去药店买一堆清热止咳润喉药了。一个小药片呢，金莲清热泡腾片，不管是流感还是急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炎，或者是上呼吸道感染等，有发热、口渴、咽干、咽痛、咳嗽和黄痰等症状，都可以用它。它可以清热解毒、利咽生津、止渴祛痰，你记住了吗？